Orang saya istirahat, hidupnya aplikasi Udah istirahat. disuruh keluar aja Pak, saya juga enggak ini. Iya, saya enggak ada ini. Itu bukan urusan aku. Cannot. 坏。今天是我们在巴厘岛第3天，然后我们现在要去玩 ATV， 然后就是现在直接下大雨。还有昨天晚上被暴雨突袭的时候，今天还在下雨，这就是我们刚吃早餐的时候在下雨。哦，超寒的。在 ATV 这边，然后等一下等到像是30分，等一下45分要上去讲解，然后虽然它过程中没有办法拍，所以就先这样。好，我们刚刚 ATV 结束了，其实它就是一个骑的那种沙滩越野车、去丽车，也是会经过山洞啊、河流，然后路上都是泥巴，对，然后很滑。我觉得还蛮好玩的。它结束之后，它有洗，它可以洗澡，洗澡就蛮干净的，它可以毛巾，我觉得还不错。随便走都是很多，就是很有特色的寺庙。在库塔区的饭店 Le Chakra， 然后现在我们太早到了，还不可以 check in， 然后我们先寄放行李在这边，然后等一下先去随便逛逛。现在在等计程车，他现在绕超远的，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他原本跟我们在同一条路上，距离我们只有2分钟，突然跑超远，然后又不取消订单，让我们等了10几分钟，超不爽。我们现在在当地有名的猪肉排店，哇！然后我这几天有带8手章鱼，然后都是没有拿出来用，觉得有点可惜，所以现在就拿出来用一下。这边主要就是猪肉排，然后我们是有先在 Klook 上面预定，然后我们订的是它有分半个跟整个，然后我们订的是整个，然后这样大概差不多600多块台币。它整个的还蛮大的，然后我看好像是半个，就差不多就这样。海神庙刚刚塞车塞超久，我们大概塞了2个多小时才到这边，然后看这边浪很大，哇，浪超大的，我们很强，出事！你看，可是这有点深啊，我刚以为很浅啊。哦，这有点出事了。那还好这边太阳很大，就是没有很湿。这应该就是海神庙，然后只有那个退潮都可以过去。它现在看起来是涨潮，所以它中间没有办法过去。可是我看还是有人在拖这鞋这样过去。我靠，谢谢玄师！哇，它突然涨潮。超扯的，突然涨潮。然后谢谢玄师。它现在开始涨潮了，有点夸张。好，我们先在这边暂停一下，我稍微解释一下整件事情发生的经过。载我们来的司机原本说他会在这边等我们，我们结束之后他载我们回去，会依照我们看 Grab 多少钱，他就跟我们收多少钱。
但是我们要走的时候呢，他突然接了一组韩国来的游客，并且叫我们下车。之后就来了一位老先生，问我们说要不要叫计程车。我那时候是跟他说我不要，我要叫 Grab。后来他就一直跟着我们，最后我叫了 Grab 之后呢，车到了之后，就一群人围过来，他跟我们说这边不可以叫 Grab， 然后就骂了一下画面中的 Grab 司机，司机就突然跟我们说他不可以接了，叫我们下车。后来我们出去到一个附近的便利商店，有成功上车。司机跟我们说这是当地的 local transport， 如果在他们面前接了，他们之后可能会伤害他的车子。然后我当下有点被吓到，有点混乱，所以这一段不会有字幕。那让我们继续看下去。 Udah disuruh keluar aja Pak, saya Dukanda ini. Saya tidak ini, itu bukan urusan aku. Cannot. Why? We book on Grab. Go. Why? Cannot. Oh, okay. Go. Cannot pick up here. Not forbidden. Oh, Not forbidden. So we can pick up outside. Far away. apa nggak apa? 什么意思？我不知道，我刚完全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情啊。他说不可以在这边上车啊，可是这里是外面啊，不是里面啊。这不是外面的吗？对啊。再去外面先叫。再加卡。好，那我们走去外面坐一下。钱该付了。没有，他因为那边按取消。按取消了。去外面打。先进去再出来。看他一直看我们的感觉。我觉得。我们出去走远一点好了。好。就是不要让他们跟着，就一直没有事。他到这边门口。对啊。他我们要叫怪然后他一直跟着我们，然后我们不搭他车，他就。对啊。太有问题了。他们就守在门口。No。超有病的。现在走不去哪里？我们往左，他这边是出去嘛，我们往左边走，然后这边叫那个 Grab， 就是不要被他们看到就好了。Yes, motorbike. No。 Yes. Ginawa na. 因为为什么不能上车？我超不爽的，他们就一直跟着我们，然后我们刚刚说 Grab， 他们就一直跟着我们。然后他就会跟 Grab 司机说，他这边不能接送。可是我们刚那边是海神庙的外面啊，所以应该是可以上车的、啊，超奇怪的。然后我们现在想要就是往前走一点，就是他们没有跟着我们，我们就会叫 Grab 就可以走了。好，我们塞了超久的车，终于到水平样海滩。错过日落了。 太阳已经下去了。刚刚我们在车上看到那边，哇，超漂亮。看不了日落，但是很漂亮。好，我们现在已经 check in 了 Kakara 酒店，然后他也帮我们升级房型。 我们预定应该是一般的经济房，然后他帮我们申请那个 luxury， 所以还蛮大的，还不错。然后这里有个阳台，然后它阳台可以看到隔壁的人超酷的。然后它这边水疗啊、桌球、撞球那些都有，然后还有24小时的健身房。然后他有给我们就是冰饮料的券这样。 然后看一下阳台，这怎么有点烂啊？真的假的？画面什么？阳台啊，还看到隔壁耶，在我忘记阳台。跟隔壁聊天。看，这是你的拖鞋。我刚刚不是跟你说我拖鞋？然后这里外面，还有别人说安静一点。对，他这边在外面2张椅子。 然后景大概是这样，
继续。对啊，他们两边都有人，然后都有人划手机。美国外面都有人，左边右边都有人。对啊，而且看得到他们。对，超尴尬，我跟不知道想看有点准备。我看他对他脸，然后厕所还蛮大的，干湿分离。嗯。